从前有一位叫张三的秀才，独自一人进京赶考，因为考期还没到，于是在郊外找了一家客栈落脚。客栈有一口井，因井已经干枯，所以就盖了一块木板在上面，以防不慎跌落下去。张三旁边住的也是一位赶考的书生，二人见面就相谈甚欢。掌柜的是一位三十出头的中年男子，没事就喜欢一个人独酌几杯，而掌柜的母亲总是喜欢在院子里乘凉。这一日，张三出去游玩回来，发现隔壁的秀才不在屋内，于是询问院子里的老太太。老太太说道，秀才说他在京城有个远方亲戚，他去投奔他们去了。张三很是纳闷，为什么走都不跟他打个招呼。这日之后，老太太每天都会给张三送一些肉食过来，每次张三都大快朵颐。转眼一个月过去，掌柜的来找张三收取房租。张三看到掌柜的就问，掌柜的，为什么这两天没有看到令堂？只见掌柜面色一变，但很快又恢复平静，说道，回老家了。张三也没细问，交完房租就回屋温习。之后几天，张三总是闻见院子里飘进来一股死老鼠的味道，于是张三找到掌柜问道，掌柜的，院子里是不是有死老鼠啊？这臭气熏天的，我无法温习啊。掌柜听闻一脸烦躁地说道，那有什么死老鼠，是你鼻子有问题，不信你自己去找。转身离开，嘀咕着说道，奇怪，太奇怪了，怎么还没有消失了。当天晚上，张三迷迷糊糊的，好像听见门外有动静，张三也没有理会，就继续睡觉。因为张三睡觉前都会用板凳桌子把门窗都顶起，第二天天一亮，张三就被咚咚咚的敲门声吵醒。开门一看，只见捕头带着衙役站在门口。张三一脸懵的问捕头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捕头说道，这家店发生了连环凶杀案，我们在院子的枯井里发现了一具尸体，是一具老人的尸体。张三心中一紧，赶忙问道，是掌柜的母亲吗？捕头点点头。张三说道，掌柜的不是说他母亲回老家去了吗？怎么会在枯井里了？捕头说道，掌柜的说谎，他把他母亲杀害后丢到了枯井里。张三想起这几天闻到的臭味，不禁感到一整恶心。突然张三一个机灵问道，等等，你说的是连环凶杀案吗？只见捕头点点头，然后把整个案件给张三说了一遍。原来掌柜开的是一家黑店，以低房租引诱人来住客栈，然后半夜悄悄的撬门摸进去劫财害命。张三想起昨夜门口的响声，身体不由自主的哆嗦起来。张三这时说道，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个秀才的尸体了？捕头对张三说道，我们现在找不到其他被害人的尸体，只在井里发现老太太一个人的尸体。张三听完非常疑惑。捕头继续说道，我们审问过掌柜的，他说他每次作案后都会把尸体丢到枯井里，第二天井里的尸体就会不翼而飞，这次不知道为什么他母亲的尸体就是没有不见。我们也是因为隔壁投诉到我们这里查看枯井，才发现老太太的尸体。大家知道为什么其他尸体都会消失不见，而老太太的尸体却还在井里呢？